肢体都会因为自己的软弱而半跌，阿门。更何况是身体，要经过神化水的洗涤，成为心腹的过程是很重要的。阿门。要轻看自己是肢体，阿门。在这里叠加基督，供应基督，阿门。成为基督荣耀的心腹，阿门。成为荣耀的召会，第六章说到召会的工作是什么？就是我
要分享的主题。阿门。教会在神面前的职责。阿门。神的工作是属灵的征战。六章十二节，因为我们并不是以邪恶之人摔跤，那些执政的、掌权的、管辖这黑暗世界的，以及诸天界那邪恶的势力摔跤。我们征战的对象不是跟坏的人决斗，而是与背后的黑暗势力征战。再看到十三节，所以要拿起神全部的军装，使你们在邪恶的日子能以抵挡，并且做成一切，才能站立得住。阿门。那这里说到站立得住，看见属灵的征战都是防守，不是进攻。因为耶稣已经征战并且得胜了。教会在地上的工作就是要保守主的得胜。阿门。这里说到很特别，让我有一个新的认识：征战。一般联想就是决斗、攻击、进攻。但这里属于的征战却是防守，这让我想到在 NBA 常遇到的一句话：进攻赢得观众，防守赢得总冠军。我们要能够坚持的为主站住，就需要有一个确信，那就是基督已经得胜了。在生活的人事为人上，要如何不让撒旦的地位，并让因为神站住呢？你们所有的不义都得对付，神的奉献应当完全，神的生命应当至死，因为血气的能力在属灵征战中是没有用处的。我没有办法对付魔鬼，什么时候我进来就失败了，什么时候主进来就得胜了。我觉得能够把基督彰显出来就是一种为主站住。在学校里，因为大一的时候就有公开说我是基督徒，有位同学就直接叫我基督精，也会问一些关于教会像圣诞节之类的问题。另外在讲到一些特殊的话题时，我就看他们一眼，他们就会说神的孩子不要听，就是我没有用爱作弊。属灵征战为神站住，不要把他想得那么艰难，不一定是要训道或受什么强烈的逼迫不动摇才叫站住。在生活里面，我们能够自然而然把主耶稣及其他及其人性美的彰显出来，让身旁的人看见你是属神的人，就是一种为主站住。都有一个新的认识，教会在地上的工作是要保守主的得胜，带进神的国，需要我们自己的天然减少，主的生命在我里面加多，靠着神的话，相信主已经得胜，站住基督得胜的立场，弟兄姊妹们一起得属灵的总冠军。阿门。阿门。感谢主。这第三篇呢，讲到基督的身体和基督的心腹。那基督的身体和基督的心腹同样说到教会。今天教会是基督的身体，彰显基督的生命。等到有一天教会的生命成熟的时候，神要把属灵的教会带到基督面前，那一天他就成为基督的心腹了。在创世纪二章给我们看见，夏娃是属于亚当的，所以他才能做亚当的心腹。其他不是从亚当出来的都不能做亚当的配偶。夏娃就是从亚当出来的，就是他的身体回到他那里去，就做他的心腹。亚当教会是出于基督的，只有出于基督的人才能归到基督那里去，做他的心腹配偶。在约翰福音三章六节，耶稣说：“从你生的就是灵。”就是说，我们不能用，不是用肉体，而是要用灵才能够得着灵。神所要的就是一切都是属于基督的，一切都是从灵生的。只有从基督得着生命的人，才能被他接到他那里去。因此，没有一个基督徒可以不追求身体的生命，不追求身体的生命，就不能追求心腹的生命。所以我们要明白什么是基督的身体，我们要看见我们
是这个身体上的肢体，阿门。只需要主耶稣，阿门。需要其他的肢体才能够过生活，阿门。就我自己的经历而言呢，我是一个比较单独的人，那就是常常会是独来独往，那与姊妹们也很少有交通，就是在刚得救的时候啊，不仅姊妹之间，那还是常常都是一个人。那后来我就慢慢学习向主敞开，向身体敞开，就是在服事上摆上，也超越声言，是主耶稣说，若有人要跟从我，就当否认己，背起他的十字架，并跟从我。凡要救自己毁生命的，必要丧失毁生命；若有丧失自己毁生命的，必得着毁生命。那就是深深的刻到我的里面。但是常常就是我自己并没有定死，就没有背起自己的十字架。那有时候就不敢突破，就会停滞不前。在我过这学习啊，就有一段时间就因为姊妹的一些话就，我就被半点，然后就软弱下了，然后就不想聚会。但是就是，虽然说有姊妹们与姊妹们有聊天有讲话，但是并没有真实的交通。那后来就是姊妹就是。后来就，因为再来就接近其中特会，然后就有一些服事，然后也后来就慢慢的就是与姊妹有相调。我们就是这边的信息也很关照我，就是我们需要认识这个基督的身体。阿们感谢主啊，让我就是再回到教会生活里，可以站在这里。
主啊，你给我，阿门。主啊，你施恩，阿门。使得我们自己生不出一件东西来，阿门。借着圣灵在我们里头做成的，阿门。主啊，真是需要来依靠这位圣灵，阿门。我们做基督徒不是凭着自己做的，阿门。但是要借着这个主的灵，对。被他构成，阿门。圣洁没有瑕疵的，阿门。这个建造基督合用的材料，阿门。在创世纪二章的预表，我们可以看见身体与心腹的关系是什么？夏娃是用亚当的一条肋骨造的，所以夏娃就是亚当的身体，因为是亚当身体的一部分造成了夏娃，所以夏娃所占的地位就是做亚当的身体。夏娃造成之后，神把他带到亚当面前，他就成了亚当的心腹。这预表教会是出于基督的，是基督的身体。也说出唯有出于基督的才能够成为基督的心腹，像亚当没有办法去接受其他的飞鸟牲畜野兽来做他的配偶，就像基督没有办法接受那些不属于他的，接受就是出于他自己的部分。所以我们每个基督徒都应该要追求这个追求身体的生命，追求身体生命，所以我们能够追求这个心腹的生命。在这个里面就有说到，我们怎么叫做看见基督身体的生命呢？就是一个基督徒没有主耶稣不能过日子，没有别的基督徒也不能过日子。没有主耶稣活不了，没有别的基督徒也活不了。所以主要得着的是一个身体，不是零零碎碎的基督徒。在昨天晚上就是上会奇伦男子的路上，就突然开始回想了，就是我住到姊妹之家的这两年半的生活，就是从大一的时候承认自己实在是一个零零碎碎的基督徒。当时我们家就是有五个姊妹，然后家里又有五层楼，经常就是只要心情就是不开心，或者是看到谁就恼怒的时候，我们可能就一人一层楼，我们就是可以就是关起来就是与世隔绝，然后专心读自己的期末考，做自己的事情，然后开电脑就会知道我们在哪里。但是那个时候却就是自己就会想要就逃避，然后就是没有那个身体生命的感觉。但是今天到了现在住了两年半，其实家里的人反而就越住越多，就是有人毕业，但是有人进来，然后现在是八个人。这时候就是我们家的格局又改变，以前可能一个人的房间，然后现在是变成八个人，就是大家都同一个房间睡房，同一个书房。然后真的是就是常常就是我们内心就是有时候会有就是喜乐甜美时候，但是也蛮多时候是那种火药味十足，或是有人是伤心欲绝的时候。对，然后就会觉得说，希望我可能就会想说，那我再多找一些外面的事物来做，然后我就可以少一点回家。但是觉得这学期主实在是让我就是给我有新的就是带领，因为就是留在姊妹之家，虽然有时候就是虽然问题就是还是存在，但是愿意留在这个身体的生命里面，因为看见我不能再凭着自己过活。因为原本以前可能就只有买早餐需要姊妹，但是现在觉得说，就算他留我身体，我还是需要他，没有他也是不能活下去。但是因为我们要成为这个基督，同住基督的身体，这些问题要。为什么会有这些问题呢？其实并不是因为就是我们的基督太少，而是我们注意自己的东西太多了。我们有就是借着主用他的生命，借着他自己的话，我们可以除去这一切不属基督的。就是在准备这个圣经稿的事上，主也很光照。就是昨天晚上的时候，因为虽然期末考结束，但是我还有许多的报告作业。然后另外一个姊妹也是，我们昨天就是赶作业就赶到了12点多，然后快1点，然后终于想说哦，终于结束，可以开始来就是处理就是圣经稿的事。然后那时候我就跟那姊妹两个就是两个在苦恼要怎么写，然后后来我比他还要迅速，就是后来就写完了，然后我就很骄傲，就说哎，我就写完了，然后怎样怎样是怎么写之类的，然后就说哎，我要去洗澡，你就慢慢来，然后然后姊妹说明天还要就是赶快第一场来聚会，然后那时候就是发现说就是我还有蛮有趣的感觉，就是我很常写这些稿子出于自己的东西，然后就在就是我。
经历，蛮有顿悟的。就是我的心就升起一个羡慕，原因像他一样，不是只是外面平平淡淡，可能就是跟别人相处得很好，而却没有这个里面基督的生命来对付我。对，这才可以使我们成为这个圣洁没有瑕疵的心腹。带我来这里，就是我当初就是填志
是因为之前有很多的祷告，然后问了主啊，我希望可以过一个很好的教会生活。但是我觉得来这边之后，就是有，就是我觉得就是一度我感觉光明非常下沉，因为我觉得，就是觉得主啊，我真的没有办法。
神造男造女，后来他们成为一对夫妇。每次我参加结婚聚会，年长的一定要起来讲，哎呀，感谢主啊，我们的弟兄啊，正像亚当一样。他在那里啊，结果很多人啊帮他介绍，介绍那个，都没有成。那就继续讲下去，我就听不下去了。有人把牛带来了，有人把马带了，结果有人当初说这个不会跟他相配。我想一想，哦，主啊，我们这弟兄是什么样的人？那姊妹都是牛，都是马吗？哎呀，我想一想，哦，主啊，那时候结婚去了，我在底下等到我要上去讲，我里面真是恐惧战惊，不好意思推翻前面弟兄讲的。哎，不然我真是讲不下去。来，弟兄姊妹，这里我们就来看这个圣经有很多的象征，那这些象征它都有属灵的含义。这属灵的含义，求主给我们赐给我们智慧和启示的灵。其实我跟刘慧弟兄配搭，我就常常觉得他是蛮有灵感的。我对一件事情看法跟他不一样。以前我一起配搭，然后到奇美地区去，有时候在山边那里开车，他就看，哎，进了，你看啦，那个山那里啊，那个很多的那个，这个雾气在那里，看起来很有灵气。想一想，那是水蒸气。马上说，哦，你这个人怎么那么没有灵感？然后我也会笑他，我说全世界哈、啊，全世界最浪费空间就是美术，一幅画挂在那里，旁边都没有其他东西，还开冷气在吹，那所有人走到那里去，那画又不像，还有那么大空间，用冷气在吹，你看这浪不浪费？然后那刘贵就看我就说。庸俗的